为了应付这礼拜因为梅雨甲西南风影响有短时间的豪大雨，水利局特别伫淡市容易淹水的三名溪排水流域设立抽水机，同时巡视已经完成的万大桥护花整治工程。市长吴伟霆嘛特别到场听出简报，认为已经通过第一波大雨的考验，将持续努力，互花园甲三名溪周边袂搁再淹水。其实，我们要治水很多需要场地，那中华医事科大无偿提供，这个场地能够让我们的治水工程能够顺利。那今年这个工程包括护岸包括后续的工作也初步通过第一波梅雨的考验。那我们谢谢水利人员他们的辛苦，包括水利署第6河川局，还有包括我们台南市政府水利局的同仁。也更感谢中华医事科大全体师生他们的帮忙，能够让这一次这个三爷溪的整治，还有包括我们相关的水利设施能够顺利到位。那我们还会持续做，希望能够做得更好，让中华医事科大以后再也不要淹水。会中华医校长詹新超嘛真感动，肯定市长治水有成，和学校53档来第一档无淹水。今年其实是我看那个雨量的公布421.5毫公里，0605的对你看今年其实雨量甚至更大，然后我们这里完全没有淹水，我们10几万的校友非常感动，我们 FB 播出去大家都马上给我们领出来，所以在这里要公开谢谢市长，真的是治水有方。因应这礼拜这波大雨，市府伫6月21号已经开设水灾3级应变中心，并且甲各区公所密切联系，开始掌握全市降雨甲可能的灾情。台南新闻郭文吉和乔邦采访报道。